眼前这金灿灿的东西便是黄金，辛勤的付出必定会迎来回报。在收获472盎司黄金后，淘金小队距离100万美元的目标也仅仅只差55盎司。随着挖掘的不断深入，凯西寻找的新矿源也面临枯竭，他必须重新寻找新的资源。老板戴夫不在，寻找黄金的大任便落在了凯西身上。凯西面对着突如其来的压力，让他一整天都在挖掘淘洗。他多么渴望在队友需要他的时候站出来，但是淘金盆里检测的结果令他大失所望，杰森正在挖掘的资源也宣布枯竭。凯西不敢自暴自弃，他必须将队伍的大梁挑起来。好在上天的眷顾，凯西总算找到了可以开采的矿地，检测的结果显示每码11美元，含量虽然不高，但是能勉强维持设备运转。经过几个小时的淘洗，水闸垫子上的表现硬生生将凯西逼到了墙角。在消耗了大量的燃油后，水闸垫子上的黄金却少得可怜，这让大家心里多少都有情绪。杰森气冲冲地拿着淘金盆去检测剩余的土壤，如果再将没用的沙土送进淘洗设备，对于任何人来说这都是在赔钱。现在距离淘金期结束还有9天的时间，距目标还差55盎司。照他们这样的进度，每天3盎司都显得吃力。由于没用更好的开采地，只能将工厂剩余的土壤淘洗完毕。但是屋漏偏逢连夜，淘金设备排气管喷出了难闻的气味。克里斯告诉了内森，但内森却直接忽视，这让克里斯感觉现在的队伍就像一盘散沙。在团队都在对凯西指指点点的时候，凯西依然选择默默地寻找黄金。没有，还是没有。凯西对山猫西失望透顶。就在凯西下车回工厂的路上，却发现了异常，一处贫瘠的土地吸引了他的注意。用铁锹简单装满一桶后，便开始了淘洗。如果这里有黄金，能大大缩短运输成本和燃油的损耗。好在这次淘金盆的表现还算不错，但是有了上次的经历，凯西不敢轻易下结论，叫来了杰西，他必须深入挖掘一探究竟。检测结果令二人再次看到了希望，淘金盆里的黄金含量让二人对山猫溪有了重新的认识，这样的含金量绝对值得开采，而且距离工厂如此之近，有了目标便有了动力，立马调来卡车进行装载。现在的淘洗设备已经饥渴难耐，就在设备刚运行不久，一股难闻的柴油恶臭从设备里飘出来。克里斯之前已经提醒过内森，由于内森的不重视，即使有再好的金矿也无力开采。由于一只喷油嘴哑火，导致柴油流向了机油内部，如果机油被柴油稀释，那发动机分分钟有报废的可能。要知道一个发动机价值20000美元。画面回到戴夫这边，此时的戴夫正在万里之外寻找金矿。经过唐娜的介绍，戴夫找到了矿山拥有者杰克。杰克的爷爷原来经营着金矿，但是由于一次重大事故导致金矿被封。曾有人给杰克出价1500万美元买下金矿，但是杰克感觉自己的金矿至少能值10个亿。戴夫此行的目标不是为了矿山，而是为了这10000吨未经处理过的矿石。杰克想让戴夫将这一堆挡路的矿石吃掉，但是所有的交易都建立在利润之上。戴夫感觉要在此处开采的话，每吨的毛利润不得低于900美元，否则将入不敷出。将所有的矿石粉碎后，将进入下一道工序。俗话说，真金不怕火炼，矿石的检测适用高温将杂质蒸发，从而留下戴夫需要的黄金。经过称重，戴夫收集的矿石含量在每吨1000元，如果在此处开采去除成本，自己还能在每吨上面赚到400美元。这样的检测结果让戴夫认识到了金矿的魅力。画面回到山猫溪，由于设备的故障让淘金工作被迫停止，大家开始清理垫子上的黄金。经历了3天的折磨，他们再次从垫子上看到了久违的黄金，而且个个都硕大饱满。这时戴夫赶回了山猫溪，内森将设备损坏的事情告诉了戴夫。戴夫看到了垫子上的黄金，觉得不能在这个节骨眼上修理发动机，戴夫要和发动机比赛。他计划无视故障继续运行，如果发动机能赚足20000美元，或者超过20000美元后报废，那将会是另外一种结局。次日，昨天晚上内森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，是不是因为空气滤芯的堵塞导致喷油嘴无法点火，于是清理了空气滤芯，淘洗设备再次恢复运转。克里斯坐在发动机上检查着，并没有闻见任何气味，一个小小的空气滤芯险些断掉他们的财路。要不说关键时候还得是内森。凯西在工厂旁边找到的矿人，在一次资源枯竭，杰森从挖掘土壤的颜色能够清晰地感觉到黄金的减少。现在来看看他们一周的收获如何。雪莉香一周的黄金已经分离完毕，最后的结果是 24.35 盎司，相当于 45,600 美元，折合人民币29万左右，距离55盎司仅差31盎司。他们距离结束还剩一周的时间，戴夫能否在最后的期限完成100万美元的目标，咱们下期接着说。